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6年7月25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05篇第1节到11节、45节，创世纪29章31节到30章的24节，马太福音12章18节到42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主所爱的。人对人总有不同程度的感情，有特别喜爱的，也有不喜爱的。但是圣经告诉我们，上帝的爱是无差别的，他爱他的选民，也爱那一些还不认识他的人们，因为这些都是上帝所创造的。雅各对于他的太太们就有极大的差别，他特别宠爱第一个见面的雷杰，而对于从舅舅欺骗而来的第一个太太利亚，他就不疼爱她。虽然雅各以欺骗的手法得到了祝福，但是上帝也爱他，并且赐给他共有12个儿子。创世纪29章31节到30章的24节。上主看见利亚不如雷杰受宠，就使利亚能够生育，而雷杰不能生育。利亚怀孕生了一个儿子，她说：上主看到我的苦情，现在丈夫一定会爱我，因此就给孩子取名叫吕便。她又怀孕生了第2个儿子，她说：上主又给我这个儿子，因为他听见我不受宠爱，于是给孩子取名叫西缅。她在怀孕生了第3个儿子，说：这次我丈夫一定会更依恋我，因为我给他生了3个儿子。于是给孩子取名叫利未。她又怀孕生了第4个儿子，她说：这次我要颂赞上帝，因此给孩子取名叫做犹大。于是利亚停了生育。雷杰没有给雅各生孩子，又嫉妒他姐姐，对雅各说：你给我孩子，不然我要死。雅各对雷杰生气说：我不能代替上帝，使你不能生育的是他。雷杰说：我的女奴毕拉在这里，你跟她睡觉，让她替我生孩子，这样我就可以做母亲了。于是雷杰把女奴毕拉给了丈夫，雅各就跟毕拉睡觉。毕拉怀孕，给了雅各1个儿子。雷杰说：上帝替我伸冤，听了我的祷告，赐我1个儿子，因此取名叫做但。毕拉又怀孕，给雅各生了第2个儿子。雷杰说：我跟姐姐斗，终于赢了，于是给孩子取名叫做拿弗他利。利亚发现自己停止生育，就把她的女奴西帕给了雅各。西帕给了雅各生了1个儿子。利亚说：我真幸运，就替孩子取名叫做加德。西帕给雅各生了第2个儿子。利亚说：我真有福气啊，女人都以我为有福。于是给孩子取名叫亚瑟。在收割小麦的季节，吕便在田里面找到一些催情果，就拿去交给他的母亲利亚。雷杰对利亚说：请你把儿子的催情果分些给我。利亚回答：你夺走我的丈夫还不够吗？现在你想要夺走我儿子的催情果。雷杰说：如果你把你儿子的催情果给我，今晚你就可以跟雅各同房。黄昏时，雅各从麦田回来，利亚出去迎接，对他说：今晚你一定要跟我同房，因为我为你付出了我儿子的催情果。那晚雅各就跟利亚同房，上帝垂听利亚的祷告，她就怀孕，给雅各生了第5个儿子。利亚是说：上帝报偿了我，因为我把自己的女奴给了丈夫。于是替孩子取名叫做以撒迦。利亚又怀孕，给雅各生第6个儿子。她说：上帝给我贵重的礼物，现在我丈夫会看重我，因为我给他生了6个儿子。因此替孩子取名叫做西布伦。后来他又生了1个女儿，也替她取名叫底拿。上帝顾念雷杰，垂听他的祷告，使他能够生育。她怀孕生了1个儿子，
他说：“上帝除去我的耻辱，愿上帝再给我一个儿子。”因此给他取名叫做约瑟。严格来说，上帝也有不喜欢的人就是那一些违逆他、不愿意接受上帝、不要遵行上帝诫命的人，还有那一些自己不追求，又阻止别人追求上帝国的人们，如同法利赛人、经学士、犹太人跟他们的祭司们。马太福音12章18节到42节是应验上帝借着以赛亚的预言这样说道：“看啊，他是我拣选的仆人，我钟爱他，喜欢他。我把我的灵赐给他，他要向万民宣告我的审判。他不争辩，不喧嚷，也不在大街上叫喊。压伤的芦苇他不折断，将熄的灯火他不吹灭。他要坚持正义，直到正义得胜。全世界的人都要把希望寄托于他。”当时有人把一个被鬼附身又瞎又哑的人带到耶稣基督的面前。耶稣治好了他，使他又能够说话，又能够看见。群众都很惊奇，说：“难道他就是大卫之子吗？”法利赛人听见这话就说：“他会赶鬼，无非是靠着鬼王别西卜罢了。”耶稣知道他们在想些什么，就对他们说：“任何国家自相纷争，必然衰败；一城一家自相纷争，也必破碎。如果撒旦驱逐撒旦，那就是自相纷争，他的国又怎能够站立得住？如果我赶鬼是靠别西卜，那么你们的子弟赶鬼又靠谁呢？你们的子弟要证明你们是错的。然而，如果我靠上帝的灵赶鬼，就证明了上帝在你们当中掌权了。有人能够进武士的家抢夺他的财物吗？除非先把武士绑起来，才能够抢他的家。那不跟我同道的，就是反对我的；不跟我一起收据的，便是拆散的。所以我告诉你们，人所犯的一切和所说一切亵渎的话都可以得到赦免，但是那亵渎圣灵的人不能得到赦免。那说话冒犯人子的可以得到赦免，但亵渎圣灵的，无论今世来世都不能得到赦免。果树好，果子就好；果树坏，果子也坏。从果子就可以认出果树的好坏。你们这些毒蛇，你们原是邪恶的，怎能够说出好话来呢？因为心里所充满的，口就说出来了。好人从他积蓄的善发出善来，坏人从他积蓄的恶发出恶来。我告诉你们，在审判的日子，每人所说的闲话都句句要交账。因为上帝要用你自己的话来宣告你有罪，也要用你自己的话来宣告你无罪。当时有几个经学教师和法利赛人来对耶稣说：“老师，我们希望你显个灵给神迹给我们看。”耶稣说：“这世代的人多么邪恶啊，多么不忠啊！你们这样向我求神迹，不，除了先知约拿的神迹，再没有别的神迹给你们看了。约拿曾经在大鱼的肚子里面3天3夜，人子也要在地的深处3天3夜。在审判的日子，尼尼微人要站起来控诉你们这一代的人，因为他们听见约拿的宣道，就弃邪归正了。我告诉你们，这有比约拿更重大的事呢。在审判的日子，南方的女王要站起来控告你们这一代的人，因为她长途跋涉来听所罗门王智慧的话。我告诉你们，这有比所罗门更重大的事呢。但愿我们都成为上帝所喜爱的，不只是追求哗众取宠的神迹奇事，
而是成为一个愿意热心传福音、愿意使人得益处、荣耀上帝圣名的人。诗篇105篇1节到11节、45节，请兄姐自己来研读。谢谢上帝赐给我们耶稣基督做我们的救主，求主帮助我们追求圣灵的新生命，乐意成为宣教的使徒，使人得益处，来荣耀主圣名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